金兰五籽，肉质非常细，凉甜爽口啊。吃出了小西瓜的感觉啊。好啊，好吃，冰甜爽口。俩就行了。甘甜爽口的金兰五籽，秋季的表现啊。非常爽口，一点咸味没有。用手拿着吃更美。来航母5号啊。凉凉的，脆脆的，美得很。